下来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现在呢。吴欣盈的舅舅，大家觉得蛮尴尬的，主要是因为在11月28号有一个工商企业联合会30周年的庆餐宴里头哦，柯盈佩登记参选之后首度合体出席这个场合，但是没有想到呢，吴欣盈刚刚离开现场，他的舅舅立刻上台喊了。侯友宜动算呢？这个他的舅舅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也说自己是看了新闻才知道，原来侄女吴欣盈要当柯文哲的副手，当然是很惊讶。事先他也没有征询过家族的意见，都是他自己决定。而且他说自己跟柯文哲没有私交，不太熟。问一下帅将军怎么样看？其实这场面蛮尴尬，自家人不挺自家人。他本来这种大家族常常是买两边。以前你看孤家不是一边一个嘛，对不对？商人呢都是两边投资，他也没把握谁赢啊，那完全投一方都会出问题的了。那吴家啊有名的这个手比较抠，你知道吧？不太愿意释放大量的资金出来。现在这个是许家，许家，所以这个问题啊，我不意外，有一个。搞蓝的有一个搞绿的，至少他绝对这是变相的中立。你面对候选人，你没办法中立的。他开口跟你，你能不答应就得罪了。所以他一定是表态是这样表，表态是这样表，我不意外。帅将军内行人，蔡委员你怎么样看？因为这个场面其实蛮尴尬。他前脚才刚走，后脚他就喊侯友宜动算了。不会啦，因为吴欣盈是那个他，因为吴欣盈是许家的嘛，因为这个团体是许家所创立的工商的团体哈。那对于这个吴欣盈也是这个团体的理事嘛，所以他也先在里面先跑过一轮了。那离开了以后，你侯友宜来哈，那因为许家在新北市也有很多事业嘛，所以帮他助生一下哈，对工商团体来讲是一种礼貌。我就预告一下，隔两天还有一个更大型的商业团体，赖清德会去。那你可以看到，大家几乎同样的票也会拉了赖清德，所以这个帅将军内行人，这个我们没有什么好怪这些生意人呐、哈。对因为他是人人不得罪嘛，所以。好，接下来没提什么。好 ，OK， 年轻选票非常的关键。好，赵少康昨天抛出了他愿意前进校园，直接跟大学生直球对决。不过现在卡在一个问题，就是他已经是候选人了，所以可能没有办法进入校园当中哦。因此，这个年轻选票到底该怎么抢呢？其实很多人都已经给了建议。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沈富雄，他有特别提到，他说蓝营只要用一些温馨感动的方法去感动那些教育水准比较高、不蓝不绿的年轻族群的心，就赢了。好，这当中呢，他有特别。别说柯文哲的支持者有两个方式，第一个就是圈起来洗脑他们，第二个就是放任他们，这当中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呢？另外还有这个黄阳明有说柯文哲的民调已经被打回到5月中的水准了，他说这半年等于柯文哲就是一个泡沫。好，蓝委李德维他有说民众党推出的柯盈佩得票率可能会在20%左右，因此他分析的是侯康佩能够冲上45%，那么就代表民进党的赖萧佩的支持度不足40%。好，如此一来呢，那就有胜算了。钟小平他的分析是，根据国民党的内参民调，其实侯康佩反倒是赢赖萧佩3个百分点，因为呢，他的说法是，我们现在是50岁，几乎赢到了100岁，那这个族群的人最喜欢去投票了，所以他认为说这场选举的胜率不止一半。我想问一下蔡委员，你怎么样看？目前所公布的民调并没有钟小平的那个说法所有的民调内参嘛，上次他内参跟他后来拿出来也不一样所以这钟小平的说法哈，这个其实现在很关键现在沙卡都对所有的民调还是赖萧佩领先，我们必须很冷静的去面对客观的现实，就是这样。再来第二个指标，包括美丽岛电子报或者其他查的，就看好度谁最高，还是赖萧佩最高，而且差距很大。在这两个变数里面就是你现在侯赵佩如何去拉高你的支持度，那翻转大家对你的看好度，这两个现在就是请全力，就是靠这两个变数的一个改变，那票从哪里来呢？可能从赖清德那边拉过来吗？我觉得这个几率稍微比较低一点，因为赖清德你可以看到这一段时间的民调从来没有跌破30%，没有跌过30%，表示他的底盘就30，一直在30支持度跟40支持度中的飘荡。
那最新的，因为对他来讲算是比较不利的民调，就是美丽岛电子报，对，他又上去了。嗯，这个是比较麻烦的一个征兆，而且又拉开了这个赖萧配，又拉开了跟侯兆配的差距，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警讯。那当然大家想说年轻人，那你要想一想说，难道这个从赖萧配那边拉不过来，那唯一的部分呢就是什么，就是柯文配嘛。那你要从柯文配里面，他也有老年人的选票，他不是没有，也有年轻人的选票。那各个阶层啊，当然大家现在着重在说年轻的选票，因为柯文配在年轻的选票少则四成五，多则五成五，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的比率。那要么你要怎么让他过来支持侯兆配，而不是反而倒过去支持赖萧配，这是第一个，要防止他倒过去支持赖萧配。如果以美丽岛电子报的看法，那民调他是很多人放弃了柯文配跑去支持赖萧配，那这当然是一个很大很大的麻烦啊，就是不支持柯文配就跑去支持赖萧配，那为什么不过来支持这个侯兆配呢？所以这个除了说刚才赵沙刚说他愿意亲自到了校园去跟学生们来座谈，当然了，这个年轻人里面大学生一部分，不是所有的年轻人都大学生，我们先确立这个前提。那他虽然不能到校园，可以到校园旁边的香港场地去办活动，去把他们找出校园门口、校园旁边，去开讲，这也可以啊。所以我是觉得赵少康很努力。其实我们不能否认这一波民调上来啊，主要是赵少康的效应，就是说我一讲过了合唱团效应嘛。那个这个侯友宜一个人唱好像门票不是很好，票房不好，那再加上个韩国瑜票房好一点，再加上个赵少康票房更好，而且赵少康的活泼程度有过之而不及，完全不比这个韩国瑜还逊色，所以可以创造很多的话题。这两天这个他的新闻都比侯友宜还要多了，这是好现象。那你觉得赵少康他抛出让白银可以入阁有用吗？有用。我倒是觉得如何去让白银的人化解掉在蓝白不合以后的矛盾跟冲突那个很多蓝银的或者是蓝银刚开始的发言人或者是智库对蓝白不合一又对柯文哲请全力的攻击，这个会留下壁垒跟伤痕。那这个壁垒跟伤痕如何在短期内弥补啊？那么邀请这个白银的人入阁这不失为一个缓和紧张、缓和这对立因为毕竟他不是主要敌人嘛，而且应该说他根本不是敌人，那不是敌人就要当朋友来看待。要把柯文当作朋友来看待，很多地方就不要再制造双方面的矛盾。那有时候当然柯文也会有一些脾气性的话，也就不用太认真去看待。但是好事情就像卢秀燕默默耕耘，所以你看中部地区是侯友宜唯一领先的区块那为什么领先呢？我觉得这个卢秀燕请全力在这个帮忙蔡壁如会使中部地区这个柯文哲的支持者会总该觉得人家对我们也不错嘛，对不对那就不用太跟卢秀恩计较。卢秀恩也担任了谁？蔡壁如的竞选总部主委，那举手不打笑脸人嘛。卢秀恩说：“你请投给我们国民党一些票，他也会过来啊。”所以你可以看得到，中部地区很明显的是唯一这个侯兆配领先的区域，其他的都没有明显的领先委员，你提到这个区域的民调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美丽岛电子报，其实有针对这个区域的民调观察，其实侯兆配在北部地区是赢蛮多的，那南部地区依旧是赖萧配是大胜，但是呢，观察到一个是柯银配其实在南部的支持度非常非常的低，那其实这长期以来就是大家都觉得是北蓝南绿嘛，但是你觉得在2024的选举，是不是侯康配他们其实在南部其实并不是没有机会的，只要南部的选票可以拉起来，是不是就有胜算？
从区域来讲是这样子啊，嗯、可是从那个年龄层来讲哈、哦。因为南部的年龄层都比较偏高，对，就是你可以看得到南部的民调会接电话的年龄层偏高，不表示南部没有年轻人，嗯，哦，你要注意到这个现象哈，嗯，那你看到的说云嘉南哈高屏啊，正面的来看说这个当时萧美琴跟侯友宜的这个差距哦，已经比当时的蔡英文跟韩国瑜差距缩小很多了，嗯。上一次几乎是说啊，几乎是2-1哎，嗯，现在已经缩小到2-1以内了、嗯，所以算是一个好现象、嗯、好那这个台北市本来国民党就要赢啊，对，还韩国瑜跟那个谁，跟那个蔡英文的时候，哎，赢蔡英文啊，台北市赢蔡英文啊、嗯，所以就是说，看能不能拉高一点哦，看能不能拉高一点哦、嗯，如果能够这个柯文哲还有20%的选票哦，嗯。这个国民党，侯友要到达我以前讲过的陈那个连胜文防线哦，还要再努力，嗯，哦，可能还在努力哈、哦嗯，所以这个赖清德、萧美琴能够在30%哦，一直把它压在30%，嗯，那就有希望，嗯，那现在看看柯文哲那20%有没有气保的效应，因为这里面年轻人比例比较高一点，嗯，啊，看你有没有请求他们支援，嗯。像那个刚才那个谁黄永明跟我讲啊，他说这个在新北市啊有一个民众党的这个立委候选人叫李友宜啊，嗯，他国民党是没有提名，然后他是跟那个民进党的林淑芬在选，他说国民党的侯友宜的这些一些人拒绝去辅选他，我是觉得。这个时候反而可能要反向操作、哦，嗯、可能反向操作、哦、所以我就讲说，这些也许有地方性的恩怨嘛、哦，嗯、那就可能要赵少康亲自去辅选他、嗯，哦，那这个帮他挂像卢秀一样帮他挂竞选总部主委，那这样一来的话，你那个白营的选票，他如果觉得柯文哲选不上、哦，他要过来这边支持，才有一个温情喊话的效果嘛。哦，这我觉得这个比什么都有用、嗯、啊！你去讲什么登广告啦，什么温情喊话啦，不如你就说你的人，我直接帮你忙嘛、嗯，对不对？这个最有效嘛。那怎么会在新北市这些人想不通呢？有私人恩怨，这个时候有那么重要吗？对不对？你就应该主动去辅选他们的人嘛，嗯、对不对？那你不是辅选他的人，在当地选区，你会给全国人看到说，哎呀，你看。国民党总在做个弥补了嘛、嗯，对不对？你们的人，我们是这样照顾您，对不对？那过去的也就算了吧。嗯啊，这个战略是对的，你就看卢秀燕这么卖力，不是没道理的。嗯嗯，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哦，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